哇！你干嘛呀？好，你个孔阿六，你给我记住了。记住就记住，谁怕谁啊？啊！好了，扯平了，扯平了，谁给你扯平了？滚！你给我滚！我再也不想看到你，滚！滚就滚，谁怕谁啊？一切都是柔软又眼睛，每个路口花都还在阳光里，小店门前传来好听，不用太久就能走老五到还生气啊？滚！不生气啦，你也泼我了，扯平了，走就走嘛。这是最平凡的一天啊，你也想念吗？不追不赶，慢慢走回家，就这样细数着年华。琪琪，帮我忙哎！干嘛了？你姐生气了，帮我去哄一下她。又吵架了？哎，你就说帮不帮就得了。也不是不可以。哎，就是最近这天气太冷了，还要干这么多活，好累哦。哎，这个没事，交给我就行了。一个星期啊，成交。不是，1个月。一个月太多了，不行。那就半个月，不行的话你就自己去哄吧。哎，半个月就半个月。你那帮我给你吧哄一下她。好。慢慢干啊。哦。因为今夜的风很这是最完美的一天呐。等，姐，你看，口红，谁的？这是孔阿六送给你的，还特意挑了你喜欢的颜色呢。那他人呢？他在外面呢，怕你生气不敢回来。那等一下你叫他回来吃饭吧。好嘞。只有晚风轻拂着脸颊，总有一天。吃饭喽！我还以为你今晚不吃呢。不吃啊，饿死了。对了，今天你们2个干嘛呀？干嘛一身白白的东西呀？不小心碰到的。真的吗，姐？吃饭，不用说那么多。